这般霸道，若是有来生啊，我定不娶你了。那我还不嫁你呢。竟然重生回了选太子妃这日。雀儿，你中意谁，大可将这玉如意送上便是。嘴硬的家伙，前世临终前还说不娶我，现在还不是言不由衷的向我走来。殿下，天啊，殿下竟然没选楚灵瑶，他们不是全金陵皆知的欢喜冤家吗？殿下以前还放过话，说楚灵瑶注定是他的太子妃，这下楚家的脸可丢尽了。我心中只属灵瑶一人，我也只要灵瑶一人，这香囊留着也无用。灵瑶，我做的可对？算你识相。如若不然，便是你给我这玉如意，我也是不要的。成婚5年来，我都未曾给沈娟纳过一位妃妾，也未曾为她诞下一个皇子。朝野上下无不在骂我善妒妖狐，祸国殃民，祸国殃民。灵瑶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我无子，你若非要，那便废了我，我们和离，我不做你的妻。什么妖后，不过是没个孩子罢了。朕与皇后早早就从宗室过继了好几个，这够不够？我说过此生只要你一个，你凭什么不信？想和离，你做梦！蠢货，蠢货又如何？朕乐意在你面前做个蠢货。你这孩子，往日里不是天天念着灵瑶吗？这玉如意当真不是玩笑，当真要给云慧。灵瑶性子骄纵，执拗要强，纵然儿子喜欢，也却不适合太子妃之位。而宋小姐富有贤明，大度宽和，是太子妃的最佳人选。你又不曾让灵瑶做过太子妃，怎么知道她不合适？不，他知道，因为他也重生了。原来那不是玩笑话，他真的后悔了。上一世我背了那么多骂名，也不曾丢下他，可他却要先一步丢下我了。我突然记起前世，婉灵后他沉默了许多，时常看着宗室儿孙出神。他这一生算是明君，招贤纳士，爱国爱民，唯一的污点就是竭力护着这个无子善妒的皇后，以致储君之位空悬，不得已过继宗室子上位。虽然那过继的太子被我教导的贤明，但到底不是他的血脉。所以重活一世，他急着抹去我这个唯一的污点，是吗？可若太子妃是云慧，那灵瑶……灵瑶，今日之事，我之后会与你解释的。这香囊是皇家旨意。沈确，我没想到你竟轻贱我至此，竟欲让我做妾。殿下选中了属一的太子妃，喜得良缘。臣女代表楚家，先恭贺殿下。祝贺殿下与太子妃百年好合，福嗣延绵，恩爱如蜜，白头偕老。灵瑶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灵瑶，你这孩子说的是什么话？你与雀儿感情不是最为深厚的吗？怎么还说这么见外的话？他明白我对沈确的情谊有多深，所以他不信。不信我真的因为沈确娶了他人做太子妃，就真的连良娣也不做了，沈确也不要了，就断得这么干净利索。正是因为臣女与殿下感情深厚如兄妹，
如今兄长觅得良缘，臣女这个做妹妹的自然要最先祝贺。兄妹？什么兄妹？凌瑶这是又生我的气了。我们说了计划不能当真，儿臣还要择选太子良妃，儿臣已经想好了良妃的人选，儿臣选的是……臣女说的不是气话。难不成他也重生了？不要！太子殿下这些年待臣女如亲妹，如今殿下喜结良缘，臣女自然要以亲妹之礼，第一个祝贺。不要说了！说来也是双喜临门，臣女家中之前早早便为臣女定下了一门亲事，不日就要成亲了。这次选秀是臣女顽劣，觉得好玩来看热闹的。太子殿下应该不会与妹妹计较的，对不对？婚事？什么婚事？凌瑶，不可在母后面前说谎，这可是大罪。你何时有过婚事？莫非你还能平白变出一个男人来不成？今日之事，我之后会和你好好解释。这香囊，娘娘贵人多忘事，该是忘了。臣女有一兄长，异姓为萧，名唤萧凌，是臣女的养兄。本是臣女爹娘担忧臣女日后嫁作他人妻会受委屈，故有意将人留在身边招赘的。是以萧凌本就是臣女的童养夫，从小到大，养兄自然沉稳，无论我要什么争什么，他都愿给我。若是我受了委屈，必毫不犹豫地找他告状，他带着我就打回去。你就仗着阿玲护着你，也不怕哪一天他也嫌你烦了。那些人不过是瞧着他好欺负罢了，他能有什么错？我不觉得烦，只希望瑶瑶不嫌我累赘。只是我爹娘没想到，我长大后会与沈雀两情相悦，成了太子妃乃至皇后，自然养兄与我的旧事也被当作玩笑，不提了。上一世是养兄背着我出阁，送我出嫁的。你是当真喜欢他，还是因他的身份不好拒绝？若是后者，瑶瑶就是刀山火海，我也不会让你嫁。阿兄，你说什么呢？我自然是喜欢他才嫁他的。那就好，瑶瑶喜欢，那就是最好。若有朝一日他负了你，你便来找阿兄，阿兄替你出气。那是他第一次称是我的兄长，以往从来都是避之不谈的。可是阿兄，上一世沈雀没负我，他负我的是这一世。原来是他，本宫怎么就忘了？萧凌如今风头正盛，今日才凯旋归来的常胜将军，这是好事。这样一来，雀儿就不算误了凌瑶终身，也不会得罪了楚家，如此甚好。就如你所言，燕儿与你亲如兄妹，今日你这般大胆，竟跑进了秀女之中，实在顽劣。但看在楚家世代忠忠的份上，凌瑶下不为例。臣女知错。母后，你明明知道儿臣对昭宁并非什么兄妹。雀儿，你这是作甚？不是已经选好了太子妃，要择选太子良娣了吗？还不快继续！这可是你自己选的。贵为一国储君，莫非不知君无戏言不成？是啊，君无戏言，是我先舍弃了他。前世萧凌作为皇后兄长，终生未娶，一生都在边关驻守，恪尽职守。就是偶有述职的奏折，也不过夹了一封极短的家信。兄长担心你我，问你我是否安好。萧晴实在忠心耿耿，又过于耿直了些。萧凌前世一生未娶，到底是无心成家，还是未娶到的是心上人？那薄薄的誓纸，到底是家书还是请柬？就在方才，就在我将玉如意送出去的那一刻，是我硬生生将她推向另一个早已蛰伏惜于她多年的男人。娘娘，宫外常胜将军来了，说什么？说是来接楚小姐回家。瑶瑶，我来接你回家。原是萧青来了，瞧瞧，今日凌瑶当是顽劣。阿兄，若非刚才阿雀选中了太子妃，
凌瑶开口祝贺，本宫还真不知你们二人早已有了婚事。今日啊，当真是双喜临门，两全其美。萧清，你说是吗？多谢娘娘恩典，末将今日不请自来，冒犯天威，只为一件事，便是要接臣的妻子回家。萧凌，你还他什么？好一个回家！既是如此，萧清快些带他回去吧，莫要让楚将军等急了。殿下，众人都已散了，这凤鸾宫穿堂风大，仔细伤了神，不如随老奴回偏殿歇息片刻。他就这么走了，他连一句辩解一句质问都没有，甚至没回头看过一眼，就这么跟着萧凌走了。楚小姐方才当众宣称与殿下只有兄妹之情，且早已定下婚约的话，怕是这会儿功夫已经传遍金陵城了。兄妹婚约，孤原以为那所谓的童养夫旧约不过是儿时戏言，没成想这竟成了他摆脱孤最利刃。殿下，君无戏言，如今再想反悔，怕是来不及了。何尝不是君无戏言？孤只是想做出一个最完美的抉择。立宋云熙能绵延皇嗣，将灵瑶纳为良娣，孤能护他一世安稳，宠他一人，这本是两全其美之法。可孤万万没想到，他竟真因此不想再与孤纠缠。糊涂！你既选了最合适的太子妃，如今这副落魄模样，又是做给谁看？母后，您方才也瞧见了，灵瑶她……本宫瞧得一清二楚。阿雀，楚家将门嫡女不可能为妾，而且就她那性子也不合当太子妃。可儿臣心里放不下她，数十年的情谊，难道就因为这一个选择就要烟消云散吗？鱼与熊掌不可兼得。你想为了这一丝私情，毁掉你苦心经营数十年的储君之路吗？给本宫清醒一点！儿臣明白了，儿臣这便回宫。但这件事，孤绝不就此作罢。楚灵瑶，孤绝对不能就这么失去你，绝对不能！别回头，那深宫里的肮杂东西，不值得你看一眼。阿兄，你不是还在南边吗？为何回得这么急？若回得不急，你是打算在那偏房里受气，还是真的打算接了那香囊去做他的妾？萧清来得正巧，阿雀刚才选了灵瑶，你也回来了，真是喜事。是喜事。阿兄，你的内伤好些了吗？我给你送了好多药。鲜血淋漓，巴结幼妇，永不会好。如果说星星是天空那片海，越是潮汐的期待。阿兄，云散开。今日我是不是给你闯祸了？我没想到沈去竟想让我做妾，我万般无奈，才提起儿时那句玩笑话，借阿兄名声躲这一劫。阿兄，金陵人都知道你这些年从未有过心上人，今日在殿上的话，咱们只是做做样子，等这阵子风头过了，沈阙那边也断了心思，我们就和离。他最重贤明，断不会再娶一个和离过的妇人，到时候我欠阿兄的定会偿还。我以前总怕吓着你，拼了命在战场上抢功勋，就为了回来能有底气护着你。瑶瑶，差一点点我就真的把你弄丢了。我劫后余生，好不容易才把你抢回来，你现在跟我说和离只是做样子。
任谁都想要个淋漓痛快。看见黑夜的你疯了！把云推开，它就会踏着青山飞来。不合理。你说什么？瑶瑶，我说，绝不合理。你可以不喜欢我，甚至将我的这份真心视若粪斗，踩在脚下，我都不在乎。但只要我萧凌还有一口气在，就绝不合理。萧凌，你可是克己复局的大将军，你瞧瞧你现在的样子，你这分明是耍无赖。耍无赖又如何？若是循规蹈矩会把你弄丢，那这将军我不当也罢，我宁愿死，也绝不合理。阿兄，你是不是糊涂了？咱们何时成过亲了？咱们那是权宜之计，是做给宫里看的，还没成亲呢，你竟然就想到婚后和离的事了？在我心里，从我进宫接你的那一刻起，你便已经是我的命了。既然是命，哪有分家的时候？疯了，都疯了。沈却为了那点贪欲，想让我做妾，而阿兄竟然藏着这样偏执的一面。心乱如麻。沈却这小子简直是欺人太甚！当初他3番5次赴指天立誓，说什么此生非瑶瑶不娶，求着咱们同意瑶瑶参选。如今倒好，选秀场上当众弃我楚家嫡女，选了别人，转头还想逼你接下香囊，做太子良妾。爹爹息怒，为了那种言而无信之人，气坏了身子，不值当。此后我们桥归桥，路归路。只是今日情急之下，女儿搬出了与兄长儿时那桩童养妇的旧约，这终究是权宜之计，女儿只怕会连累了兄长的名声。傻女儿，谈何连累？沈却在那种场合羞辱你，你若是一味隐忍接了香囊，那才是毁了一辈子。你断的利索，做得极好。阿玲这孩子虽是养子，却是咱们看着长大的，心性比谁都沉稳端正，由他出面护着你，我和你爹最是放心。对此阿玲是怎么说的？他说他要娶我，还说这种事不该让一个女儿家开口。可爹娘，你们是知道的，我一直视他为兄长，骤然要转变身份，女儿心里一时难以适应。瑶瑶，你觉得那是兄妹之情，对阿玲来说可未必。娘，您这话是什么意思？当年我和你爹定下那旧约，便是看中阿玲沉稳可靠，能护女一生。阿玲为了不让你为难，才主动退让，生生把自己困在兄长这个身份里守着你。他远赴边关这3年，虽说是征战，可送回来的次家书，哪一封不是字里行间全是你的消息？我以为他只是寻常问候。他的那点心思，府里上上下下除了你，谁不看得明明白白？阿玲身世孤苦，在咱们家扎根多年，早就把这儿当成了家。他对你从未有过半点逾矩，如今天赐良机，摆明了是拼了命也不愿再错过你了。可他如今已经是战功赫赫的常胜将军了，前途一片光明。我如今是名声受损，被皇家推过亲的女子，若他娶了我这样的，对他而言未免也太过委屈，太不公平。委屈？两情相悦，何来委屈？我楚将军的亲闺女，难道还配不上他一个萧凌不成？瑶瑶，阿凛这孩子行事向来周全，他既然敢众目睽睽之下应下，就绝不是一时冲动。至于沈却那边，你且把心放回肚子里。咱们楚家世代忠良卧重兵，他沈却如今虽贵为太子，可到底尚未登基，行事必须顾及陛下与满朝文武的眼色。没错，咱们能做的就是全力支持你和阿玲的决定。天塌下来，爹给你顶着。女儿明白，我此事只想寻一份安稳，找一个真心待我，绝不让我受半分委屈的人。这就对了，萧凌护了你这么多年，确实是万中无一的良人。记住了，不管外面那些人怎么编排，不管沈却以后如何刁难，爹娘永远是你最硬的腰杆。多谢爹爹，多谢娘。宫宴在即，女儿先行退下准备了。去吧，这次宫宴非比寻常，须得养足精神。老爷，你说阿玲此番当众求赐婚，陛下当真会应允吗？必然会允。阿玲平定边关，战功卓著，再加上咱们楚家这张老脸摆在那儿，陛下绝不会在此时寒了功臣的心。沈却想要挽回，终究是晚了。是啊，瑶瑶总算能远离东宫那座深渊了，咱们这颗悬着的心，终于是可以放下了。
那就是楚将军家的嫡女。快瞧，听说在选秀场上，她竟当众拒了太子的香囊。小点声，你没瞧见边上那位萧将军吗？那可是刚回京的功臣，这其中的水深着呢。哎呀！娘，您没事吧？可有烫伤？无碍，只是这衣服脏了，在御前祝究失礼，得寻个地方更换。奴婢见过楚小姐，见过夫人，后面备有偏房，请夫人随奴婢前去更衣。楚小姐在这候着，难免风大，奴婢为小姐领路去偏宫暂歇吧。那便有劳了。这路线不对，这根本不是休息的地方。站住！你到底要领我去哪里？啊！灵瑶。殿下这是何意？母亲久不见臣女，定会心急如焚。臣女便先退下了。你便非要与我疏离至此？灵瑶，我们数十年的夫妻情分，难道真是说断就断？不然呢？殿下莫非是忘了，您在凤鸾宫中已经亲手将玉如意递给了宋小姐。如今殿下已有良配，臣女亦有未婚夫君，孤男寡女共处，若被旁人瞧见了，有损殿下贤名。臣女受辱事小，殿下清誉事大。你不许提他，不许提他，不许提萧凌！他算个什么东西？他狼子野心，前世一生委屈，竟敢觊觎你到这种地步！前世他抱着这种心思，我定要他死在边关。殿下便是知道了又如何？阿玲这些年为臣，他忠君爱国，开疆拓土；为兄，他克己复礼，从未有过半点逾矩。倒是殿下，臣女与他走到一起，能得这一世的良缘，不还是殿下您亲手成全的吗？若非您放弃了臣女，臣女又怎会发现阿玲才是良人？灵瑶，我顺了你一世，难道你便不能让我一次吗？我承认，让你做太子良娣是委屈了你，可宋云慧做太子妃，必然会成为你的助理，更何况有我在，你虽是名义上的良娣，但这东宫之内，你的待遇与太子妃绝无二处，甚至更甚。殿下觉得这是在恩赐臣女？灵瑶，你听我说，我们前世最大的遗憾不就是没子嗣吗？你也曾与我抱怨，说做皇后实在辛苦。那此番换了宋云慧替你分担那些繁重琐碎，你只管在宫中享乐，受我万千宠爱便是。她生的孩子，我大可直接抱养到你西子雅，我们依旧能像以前一样，甚至比以前更圆满。沈却，你简直无耻透顶！你到底知不知道自己在说什么？你想娶妻纳妃，让一个素昧平生的无辜女子进宫做你的贤内助，替你生孩子，最后再让我这个良娣去摘果子抢孩子。你不仅是在羞辱我，你更是在羞辱那位宋小姐。你把女子当成什么？替你完成圆满人生的工具吗？沈却，你可曾有半分敬过我，又可曾有半分敬过她？可这是唯一的两全法子。她本就活在继母手下，日子举步维艰，如今能一跃成为太子妃，这般泼天的富贵摆在她面前，她有什么可不满意的？她该感激朕给了她出路。感激？你伤了她的心，还要让她感激你？灵瑶，你就当是让我一次好不好？前世你那般任性霸道，哪一次我没让过你？就是因为你一生无子，我身为天下之主，顶着满朝文武的压力，硬是未曾纳过一位妃妾。哪怕总是过亿的孩子再孝顺，可那到底不是朕的血脉。前世我是百姓爱戴的明君，我招贤纳士，开疆拓土，我这一生几乎完美，可史书上偏偏要记下无私二字，那是朕唯一的污点，那是朕未能圆满的遗憾。今生我只想求一个尽善尽美，我有何错？你为何非要揪着这名分不放，非要闹得大家都不痛快？那是你求我的。沈却，这两巴掌，我是替前世那个傻子打的。你字字句句都说是为了我一再妥协，可前世是我要求你立我为后吗？不，是你跪在我爹娘面前求来的。我要和离时，是你抱着我的腿求我别走的。你口口声声说爱我，可天下人在戳我脊梁骨的时候，你除了躲在御书房里遗憾你的血脉，你还做过什么？朕那是为了护着你，朕力排众议。那是你应该做的，所以我并不欠你。如今重活一世，你不愿再娶我，我半点不怪你，毕竟男婚女嫁各取所需。
可你千不该万不该，一再作践我，羞辱我。我楚灵瑶这辈子不做妾，也不会给我的夫君纳妾，让我跟另一个无辜女子在后院争风吃醋，抢夺一个男人的施舍。沈却，你把我想得太轻贱了，也将天下女子想得太卑微了。这2巴掌，你若还记着前世夫妻情分，那是前世的楚灵瑶在教训夫婿；你若不记，大可现在就去治我的罪，我宁愿下狱等死，也绝不入你的东宫。太子殿下，臣女离开席位已久，母亲该着急了。失陪。楚灵瑶，你以为嫁给萧凌又能比我好到何处？你瞧太子殿下今日这气色，怎么这般怪异？瞧着像是用了冰封过，那脂粉铺的也太厚了些。此次南境大捷，萧卿功不可没。如此赫赫战功，若只赏些金银珠宝、千金实禄，未免太俗气了些。萧凌，今日这国宴是为你而设，朕许你自己定落。你想要什么，尽管开口，朕今日必允了你。自己定角色赏赐，这可是自开朝以来从未有过的恩典啊！以萧将军今日的战功，若是开口讨个世袭的爵位，怕是何止爵位会点到。萧将军正值婚配之年，若求娶哪位公主，陛下定会大喜过望。这可是平步青云、封侯拜将的捷径啊！臣本遗孤，受楚将军大恩，任于西夏养在楚家。小姐与夫人待臣如赤亲，臣能有今日之功，皆因楚家教导。哦，既是如此，你想要什么封赏？此中恩重如山，臣无以为报。臣斗胆恳请陛下恩允，赐臣入赘楚家。臣愿为楚家赘婿，守在将军与小姐身旁，并恳请陛下为臣妻讨一纸诰令。皇恩浩荡，臣必肝脑涂地。你要入赘？萧凌，你可知你在说什么？以你的战功，封侯拜将指日可待，你竟要去做个赘婿？阿雀，注意你的仪态。这样逃脱了不成？以他现在的声音，许个公主都绰绰有余。赘婿地位卑微，往后在那楚家，他便是位高权重，名分上也低了自家娘子一头。楚家小姐若是不欢喜了，纵然他是大将军，也是休得了他的。这可是自毁前程啊！入赘？他疯了吗？瑶瑶，这孩子当真是把心都掏给你了。这满金陵，谁家郎君敢为了心上人，求这种折损颜面的封赏？瑶瑶，别怕，在这里等我，我必不负你。我等到了，你真的做到了。萧凌，你为了攀附楚家，连男人的尊严都不要了。入赘，你简直丢尽了三军将士的脸。臣所求，唯此一人，请陛下成全。哈哈哈哈哈！好一个萧凌，好一个不爱江山爱美人的常胜将军。你瞧，陛下真的是彻底放心了。原以为萧凌凯旋而归，会仗着战功求个世袭皇帝的爵位，没想到他竟只要求做楚家的赘婿。一个满脑子只有儿女情长的将军，对皇权来说可是这世上最安全的利剑。萧将军此举是聪明到了极点。小青，你当真想好了？真要这个赏赐？臣戎马一生，唯一所求，便是能守在心上人身旁，此生不换。父皇，不可！凌瑶他与儿臣自幼青梅竹马，这婚约之事关系国体，若这般草率赐婚给一介赘婿，成何体统？阿雀，朕刚才说了，君无戏言。哼，你要在满朝文武面前让朕做个言而无信之辈吗？这孩子聪慧机关，活泼讨喜，确实是难得的良配。萧凌，你既已求到朕面前来，传朕旨意，赐将军萧凌与楚家嫡女楚灵瑶成婚，准萧凌入赘楚家，令楚家一门忠良。萧凌战功赫赫，加封楚灵瑶为宁安郡夫人，封二品诰命，享议赐禄。臣妇楚灵瑶，谢主隆恩。今日双喜临门，既是南境大捷，又得家园天定。朕意已决，萧凌与楚灵瑶的大婚，便与太子大婚同日而办，普天同庆，岂不妙哉？你等阿玲一会儿，娘先去寻你爹爹，你们说说话，不要太晚。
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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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啦啦啦啦啦啦啦。你今日求的是入赘？是。你可知道，入赘之后那些闲言碎语会怎么说你？从今往后，你在人前永远低我一头。以你现在的功勋，你本可以……我知道，瑶瑶，我在边关3年，见过太多生死，那些人拼死拼活，不过是为了一个值得。我萧凌这条命，是从死人堆里捡回来的。我挣的这些战功，留着封侯拜将，不值什么。但若是换你一世安稳，换你从此不必看任何人脸色，那就值了。你就不怕我真的哪天厌了你，把你休了？怕，所以我才要拼命让你不厌我。瑶瑶，这辈子我只有这一件事要做。蠢死了。蠢也好。将军眼光好，这桂花糖糕是咱们铺子的招牌，软糯香甜，夫人定然喜欢。你以前最爱这个，每次路过这条街，必要买上1兜才肯走。你还记得这种事？与你有关的事，我都记得。记性这么好，也没见你把功课背得有多溜。功课背好了有什么用？又不能让你高兴。往后少说这种话。为何？肉麻！楚小姐，萧将军，真是好巧，竟在此处相遇。太子妃娘娘殿下，金陵城就这般大，偶遇也是寻常。萧将军刚从边关归来，本应在府中好好休养，倒是有闲情出来陪楚小姐逛街挑首饰。臣久在边关，家中长辈挂念，陪内司出门散散心，有何不妥？那不是太子殿下和太子妃吗？旁边那位是刚得了赐婚的常胜将军萧凌。听说这楚家小姐从前和太子殿下怎么这次怪？殿下，我们也是出来挑簪插的，莫要堵在路口叫旁人议论，不如大家进殿叙叙。不必了。楚小姐眼光独到，方才见你看中那只白玉簪，质地温润，样式雅致，想来定然娘娘过誉了。不过是寻常首饰，合眼缘便买下了。比起东宫的奇珍异宝，实在不值一提。东宫珍宝虽多，我自小太师府长大，见惯了后宅算计。倒羡慕你们这般自在随性。太师府诗书传家，娘娘自幼饱读诗书，乃金陵有名的才女，何来算计一说？萧将军常年在边关，不知京中世家内里的纠葛也是自然。我生母早逝，后母长家，视我为眼中钉。父亲不问后宅，后母又善于伪装，我说了也无人信，久而久之，便不再争。既然处境如此，为何不向太史大人明言？允明又能如何？不过是徒增烦扰，自讨没趣罢了。今后定不会让你受委屈。殿下能选我当太子妃，对我来说已经是很幸运的事情了。今后我会帮太子好好打理东中内务的。殿下不必解释，我从未怪过殿下。各位贵人，外面风大，不如进殿歇息片刻，喝杯热茶。小店新到了一批珠钗玉佩，诸位随意挑选。殿下，既然掌柜盛情相邀，不如进殿看看。这只样式简单，倒是合你的性子。简单之物，经久耐用，也不张扬。东宫金玉堆积如山，我本就无需再添置什么贵重首饰，今日出门不过是闲来散心罢了。你瞧这只小银锁，样式多小巧，将来若是有了孩子，戴上定然可爱得很。你喜欢，尽数买下都无妨。就你大方，你的事从来不嫌大方。灵瑶，借一步说话，我有些话想单独与你说。殿下有话，不妨当众直言。如今男女有别，于理不合。殿下想来是一时失言，楚小姐莫要在意。太多山盟海誓，被忽视梦尘。哎呦，夫人生得这般漂亮，便是这只白玉簪戴在夫人身上，也要失了颜彩，真是人比玉更胜3分呐。的确失色。所以心头心花，今朝眼底繁华。这只簪子我买了，掌柜包起来吧。好嘞，好嘞，
恭喜将军，恭喜夫人，天作之合，百年好合。你做什么？放我下来！放我下来！有人看着呢。楚小姐、萧将军，祝二位岁岁平安，恩爱长久。多谢娘娘祝福。情事难免害怕，偏偏还故作豁达。我早已经丢盔卸甲，只想生生世世。娘娘，今日殿下又去了楚小蒋从前住过的那处旧院，您当真一点都不在乎吗？在意又能如何？殿下的心不在我这里，我若日日出闹争执，也不过是自取其辱，反倒落下一个善妒的名声，得不偿失。可外头那些人都在议论，说殿下心里装的只有楚小姐，委屈了娘娘您。就是娘娘贤良淑德，处处周全，殿下却实在是不公平。我如今身居太子妃之位，母仪东宫，尊荣加身，这已是我从那太师府里能走出的最好的路了。对了，后母近日又遣人送来书信，想让我从东宫私拨财物给她，东宫用回了皆有归制，我无权私自调拨，让她莫要再痴心妄想。夫人也忒得寸进尺了，娘娘如今贵为太子妃，她还敢来讨要？她不过是个见钱眼开的妇人，理她做什么？回了便是。是。情爱二字最是虚无，我不求倾心相待，只求一世安稳，如此便足矣。你一个人在这里，嘴里逆敌什么？没什么，不过是看着院中牡丹开得好，随心感叹了一句。殿下今日处理政务可还朝中诸事还算平稳，倒没什么大碍。近日东宫诸事繁杂，内务上你一人打理，辛苦了。若是有什么需要，尽管开口便是。打理东宫本就是臣妾的职责，殿下不必挂心。天色不早了，殿下若是觉得疲乏，臣妾让乐医来奏几下解乏。不必了，还有几份文书未批，先去书房了。恭送殿下。多想能够潜入海底，温柔的气息是抚平你心口的眼。今日当真热闹，太子大婚，萧将军也大婚，两桩喜事赶在一块儿。这金陵城怕是几10年都没这样喜庆过。不是，那萧将军入赘楚家，听口4小姐，还得了2品诰命，真的是天造地设的一对。吉时已到，一拜天地。夫妻对拜。你瞧瞧，萧凌那小子，战场上杀敌有尾劲的跟秤砣一样。今儿个行个礼，我瞧他手都在抖。那不废话，就是。总之，这小子命好。来，别说话。送入洞房。萧凌，出来喝酒！今日你跑不掉，弟兄们等着你呢。就是，你小子让咱们在外面冻着，说不过去吧？各位散了吧。萧凌，你现在立刻散了。得了，认输，咱们惹不起这尊煞神。我以为我险些来晚了，险些就失去瑶瑶了。阿兄，瑶瑶要叫夫君。夫君，瑶瑶，你方才唤我什么？你分明听见了，偏要来作弄我。在南域3年，耳边尽是狂风战鼓，我只当是自己耳背，做了场不敢惊醒的好梦。带着这些东西，累坏了吧？从前总听府里的嬷嬷念叨，说大婚这日戴冠最是拘束，今日自己受了一遭，才真切体会到脖颈都要断了。往后在咱们家再也不用拘束了，日后晨起暮落，万事随你心意。在楚府，没人敢让你受半分委屈。谢谢你，有你在，
我便什么都不怕了。瑶瑶，我萧凌是个粗人，生在沙城，不懂那些文人墨客的风花雪月，更不会说好听的情话。但我向你立誓，此生此世，我萧凌心里眼里唯你一人，再容不下旁人。无论日后在朝堂还是在边关，只要我有一口气在，必护你周全，生死不离。我信。还记得年少那会儿，你总缠着我陪你偷溜上街逛铺子。怎么，大将军嫌我那时候烦了？怎会？那时候你嘴馋得紧，偏爱街角的桂花糖糕，每次都要揣上满满一兜，吃得满手是糖霜，末了还要悄悄往我衣襟上抹。你胡说！我何时做过这等粗节事？还有一回，你为了一枝珠花，拉着我非要去那王府偏门理论，明明自己吓得腿都在抖，还要硬撑着站在我前头，像个小母鸡似的护着我。你竟都记着。其实那时我会便在心里暗暗发誓，这辈子哪怕是用命去搏，也绝不让旁人欺负你一分。原来在那么早的时候，你对我便是，只是那时你眼里心里装的都是沈缺，我一介孤儿，寄居在楚家，配不上你，便不敢表露半分。我曾想过，只要你与他两情相悦，我做一辈子的阿兄，护着你的喜乐无忧，也就足够。若是我早早看透人心，也不至于多走那一遭。不过现在想来，摔了跟头才瞧见你，倒也不算晚。夫君，这便是最好的安排。这么快就天亮了。夫人，穿衣服。没想到堂堂萧大将军替人系根腰带，竟也能手足无措成这副样子。生疏些无妨，多练几次便好了。启禀将军、小姐，城中不少同僚世家亲友前来道贺，以后在前院客厅，请示如何安排？今日宾客繁多，你若是乏累，便歇着，由我一人招待即可。我陪你一起去。如今我是你妻子，自然该与你一同待客。况且都是相识之人，我躲着反而失礼。也好，但若是累了，不许硬撑。好。萧大将军在南境杀敌3年，都没见你像今日这般春风满面啊！如今终得佳人相伴，当真是人生圆满了。是啊，萧将军与夫人郎才女貌，实乃天作之合，恭喜恭喜！承各位吉言，在下战场护士国，归家守妻护的是心。今日之喜，诸位不醉不归。瞧瞧那得意的样，太子殿下如今还在东宫闷着，这楚灵瑶转头就跟萧凌这般亲热，真是一点旧情都不念。那又如何？这婚是陛下亲自赐的，太子心里再不痛快，现在也只能看着。如今臣妇身披圣上亲赐的诰命，若诸位对我有疑义，大可进宫向陛下请教，何必在臣妇的喜宴上对着臣妇夫君阴阳怪气？如此做派，连个闺阁女子都不如。赵公子是觉得本将保护不了自己的妻子。乔夫人说的，赵公子喝多了，您莫怪。既是醉话，臣妇自然不计较。诸位请便，莫要为了些许小事坏了喜宴的气氛。我的瑶瑶，当真不需要我护着了。在其位谋其实，我现在是你的宁安郡夫人，自然不能让你丢脸。应酬都结束了，都送走了，结束了。人多嘈杂，是不是累坏了？还好，比起从前在皇宫里如履薄冰的宴饮，这自家府上的热闹倒让我觉得轻松。夫君，这只簪子样式简单，你说好看吗？你喜欢，日后我便多为你寻得各样奇珍首饰。启禀辉将军，宫中传旨太监已到府外，传陛下口谕，请将军与夫人速速接旨。知晓了。无论前路如何，我都陪你一起。圣旨到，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南境蛮夷屡有变动，边关不稳，特命常胜将军萧凌即日起率部驻守南境，不得擅自撤军，世代遵行。钦此。臣领旨。老爷，这刚成婚便要奔赴南境，这一切国事为重，此乃陛下死令，由不得商量。瑶瑶，南境是我的战场，我走得了，但你……我跟你去。你以为我留在金陵能有什么好日子过？也好，我与你母亲年纪大了，与其守在金陵，不若举家一同去南境，落个清静，安度晚年。就是苦了瑶瑶，才成婚就要跟着往边关跑，能跟着夫君有什么苦的？瑶瑶，委屈你了。不委屈，你在哪儿，家便在哪儿。往后南军才是我们的家。
此去路途遥远，南境气候骨寒，凡事多保重。多谢娘娘，娘娘在京中亦多保重。此去南境，路途艰险，你要多加保重。多谢殿下，殿下亦保重。天边的云一望无际，看那双眺望的眼睛，时间还在延续，流逝了谁的脚印，不只是贪恋的勇气。命中注定不能靠近，爱你的事当作秘密，怕惊扰你，从此远离我憧憬。夫人，这是咱们南境特有的奶糕，用鲜奶和野蜂蜜做的，香甜的很，要不要多拿几块？好，给我包上一些。张嘴。甜，就一个字啊？很甜。你这人说话真是一点意思都没有。瞧瞧，将军打仗是把好手，哄媳妇可真是一点不行。你说这个好看吗？好看。你怎么每次都说好看啊？因为是你在看，所以好看。萧凌，比一比，看谁先到那边的沙丘。你赢了又如何？赢了你今晚做饭。你知道我不会做饭。那你就学。精灵从没有这样的天色。往后年年岁岁，我都陪你看。全军听令，明日寅时开拔。夫人，军营里没有好茶，这粗茶您……挺好，比深宫里的茶有味儿。夫人真是爽快。换药了吗？还疼吗？回夫人，换过了，不太疼了。告诉军医，这几日天干，伤口容易发炎，换药勤些。夫人，一路舟车劳顿，先喝杯热茶，暖暖身子。多谢娘娘。南境的日子果真把夫人养得极好，比起3年前在金陵，夫人如今的眉眼要松展了许多。南边山高水远，没什么规矩拘束，人自然就松快了。倒是娘娘这几年执掌6宫，瞧着气色比从前更好了。夫人，本宫今日请你来，是有一句话想说。当年宫宴夜里，你让婢女引本宫去偏殿，本宫在草丛后将一切听得清清楚楚。本宫知道你是好意，不愿让本宫被蒙在鼓里，嫁了一个心思不崇的人还浑然不觉，于情于理，本宫都该谢你。娘娘言重了，可娘娘还是嫁了不是吗？如陛下当年所言，本宫是在继母手下讨生活，能做太子妃已是最好的出路。这些年苦了娘娘了。谈何苦？本宫6宫在手，执掌中御，衣食无忧。陛下虽心有所属，却也从未亏待过本宫。这样的日子，比起此前在天石府养人鼻利，要强上100倍。陛下来得正巧，臣妾正与宁安郡夫人叙旧呢。臣妇见过陛下。凌瑶，你又何必这般诛朕的心？陛下说笑了，臣妇不过是依礼行事。他竟真的将你照顾得这般好，总是死罪相逼，
也咬死不放。什么死罪？你要对萧凌做什么？他没有过错，你若是要迁怒于他，你就是昏君。夫人，陛下。跑这般快做什么？撞坏了怎么办？夫君，你没事？你不哭了，是撞疼了，还是我与陛下叔侄久了些？你等着急了，来，让我瞧瞧，额头有没有磕着？他骗了我。灵瑶，如今朕才真正死心了。你嫁他不是因为朕，至少早已不是了，而是真的爱上了他。瑶瑶，来人，快传御医！陛下、娘娘，萧将军不必忧心，夫人并无大碍，只是夫人方有孕2月，又逢一路从南境赶来金陵，舟车劳顿，身子虚弱了些。回陛下，已有2月有余，胎相稳固。所以不是我的问题。瑶瑶，是咱们的孩子。恭喜夫人，恭喜萧将军，真是天大的喜事。多谢娘娘。瑶瑶，我们有孩子了。前世所有的罪名都叫我一人扛了，而事实是，不能生的从来都不是我。所以，那些骂你的人，那些骂名，都是朕欠你的。陛下不必说这些，过去的事，臣妇早已不放在心上了。云雨微笑，恩怨为绑，与情为了，爱千年缠绕。夫人好生将养，往后岁岁安康。瑶瑶，是我来晚了，没有早点护住你。不晚，你来的正好。你是前世未知的心跳。今日气色不错，走得动吗？我不过是前阵子舟车劳顿，又有了身子，哪有你说的那般脆弱？脆不脆弱是一回事，我多问一句是另一回事。你们听说了吗？京城那边传来的消息，当今陛下登基这几年，后宫妃妾一大堆，愣是一个孩子都没有。可不是嘛！听说皇后娘娘大度得很，从来不拦着选秀纳妃，可就是没动静，这算什么？这还用问？能是谁的问题？那皇后娘娘生不出来，总不能全赖在娘娘头上吧？怎么了？没什么，走吧。萧凌，你说，若是一个人一辈子做了许多自以为是的事，到最后才发现那些所谓的理由和筹谋全都是错的，他会怎么想？那要看他图的是什么。若图的是名声，便会郁结于心；若图的是情分，便会悔不当初。你在说谁？没在说谁，随心感叹。不管是谁，不管他图什么，都与我们无关了。是啊，都与我们无关了。娘，你在想什么呢？想你功课做完了没有？快了，就还差一点点。夫人，京中800里急报。娘，
那封信写的什么？是不好的消息吗？不相干的人，你刚才说功课还差一点点，你爹今日从军营回来，若是考察不过，可是要被打屁股的。我这就去，娘你可千万别告诉爹。你终究还是走到了这一步。娘子，南山的花又开了，瞧我给你摘的，好不好看？好看。光阴如梭，一梭采去，一梭沉。青丝百转，丝丝缠乱，又不知。爹，我自己来。锦绣纹饰，一连一双指。爹，帮我一下。只相思。方才还嚷着自己来呢。我是让爹帮一下，又不是自己不会。这副嘴脸，不知像谁。像你。娘，你怎么不说话啦？叫。恨对眼不相识。娘，你看，我要飞起来了！坐稳了，别太玩摔下来。摔不下来的，爹教过我。生生世世。娘，金陵是不是很远很远？很远。那金陵好不好玩？不好玩。那不去了。南京好，南京有大漠。兜兜转转，朝花夕拾，皆一池。寻寻觅觅，飞升梦似又一世。瑶瑶，这辈子我觉得好幸福，下辈子你还愿意娶我吗？怎么，这辈子不够吗？一辈子还是太短了，我想生生世世永不分离。我愿化作望断天涯那一方青石，篆刻心头是你的名字。轮回残月，花间自负，只就春草字，剪不断，共缠绵，生生世世。我愿化作望断天涯。谢谢你，让我重新拥有了鲜活的血肉。谢谢你让我荒芜的余生开满人间烟火。哥哥、姐姐、姨姨们，再见喽！祝你们也能遇到至死不渝的爱情呀！